基督教信仰是合理的信仰。大家好，我是大鸟。那基督徒需要常常读经。那读经的时候，我们也会偏向于从新约开始。但是我们每一次打开新约的第一章、第一本书的时候，我们就会被映入眼帘的一连串的名字所吓到。那我们会觉得说，这些名字它可能不能够给我们带来什么属灵的帮助啊？那为什么我们需要去读这些字呢？那今天呢，我们就要来谈一谈这个话题。那这些字到底是什么？这个就是在马太福音的第一章，关于耶稣基督的家谱。那马太福音的作者是马太，他是一个犹太人，他是一个税吏，但是他后来成为了耶稣的门徒。马太福音，那我们就要了解什么是福音。福音就是好消息，而这一段基督来到世界上拯救罪人的历史，毫无疑问，这个是有史以来从天上传到地上最好的消息。所以当我们一打开马太福音，我们看到这一连串的名字的时候，我们就会开始感到害怕。我们觉得说，这一些东西，这些人，他到底对我们有什么帮助呢？但是我们要知道的是，我们绝对不能够轻视圣灵在圣经中所启示的每一行字。在这里呢，圣灵他将耶稣的血统摆在我们的面前，他勾勒出犹太人的王的家谱。那马太福音的第一章分成两个部分，第1到17节就是耶稣的家谱，第18到25节就是耶稣来到这个世界上他诞生的情景。在一开始的时候，马太用家谱这个词，那这一个词其实也有起源的意思，就跟创世纪第1章第1节一样。他在新约当中，他用这种表达方式开始了他的新的起源的历史。他希望他写的这些故事能够在圣经的背景之下被理解。而家谱很清楚的写明了，我们的主耶稣基督他是出于那一位预言的弥赛亚的家族还有国家。祝福的应许在很早之前就已经向亚伯拉罕和他的后裔显明了，掌权的应许也在很早之前就已经向大卫和他的子孙显明了，而耶稣基督将要从他们而出。上帝早就应许亚伯拉罕，在创世纪12章3节他说，地上的万族都要因你得福。在后面的22章18节说，地上万国都必因你的后裔得福。而上帝呢，也早就在当年向大卫很清楚的明示到，基督将要出于他的后裔。在诗篇89篇4节他说，我要建立你的后裔直到永远，要建立你的宝座直到万代。那从这些家谱当中，我们可以观察到，在这些家谱当中，如果是有弟兄的话，如果是有兄弟的话，他一般上都是弟弟的后裔。就好像亚伯拉罕他是有哥哥的，雅各他是以扫的弟弟，犹大他是吕便、利未等人的弟弟，而大卫呢也是最小的儿子。那在这里我们可以看到，基督他这显赫的地位不是像地上的王子一样来自他祖先的长子，而是来自于上帝的旨意。他按照上帝的方法高举他们的地位，把更多的荣耀放在那些缺乏的部分上。在这一个家谱当中，他也提到了4个女人，其中有2个女人本来是以色列国的外乡人，就是外邦人。第一个就是迦南的女孩子，叫做拉合，她是一个妓女；而另外一个呢，就是摩押女，叫路德。而这一个是在告诉我们，在耶稣基督里面，既没有希腊人，也没有犹太人，既没有外邦人，也没有犹太人。那些外乡人还有外国人，在基督里面欢迎他们成为天国的公民。而另外2个人呢，则是他玛和拔示巴。这看起来好像是对我们主耶稣的羞辱，这么羞耻的事情怎么可以放在家谱里面呢？那后世的人看到他们会怎么想呢？原来他是这样子的人的后裔啊。那马太他在家谱当中，他就特别注明了耶稣是这样子的人后裔。
是犯了奸淫的大卫的后裔，是犯了奸淫的犹大的后裔，他没有任何的掩饰。这个就是耶稣基督，他与堕落的人、卑微的人是如此的相似，他向最贫穷、最愚昧的人表明了他的爱，而我们呢，也可能在这一位主的身上有份。那家族当中，我们也看到，其中有许多的国王的名字，但是除了大卫，没有人被明确称之为王。大卫他是王，因为上帝和他立了约，把弥赛亚的国度应许给了他。那我们也看到，其实这一个王的族谱当中有3代人是被遗漏的。那这3代人不是因为马太他忘记或者错误记录了，而是因为马太他为了记忆的缘故，方便记忆的缘故，将基督的祖先减少到3个14代，这样子是比较好帮助记忆的。那我们也可以看到这些王里面，有一些是好的王，有一些是坏的王，一系列的王，每一个的性格都很不一样，没有一个是完美的，有的是坏到了极点。而巴比伦被掳的事件这一行当中，他其实提到一个很特别的时期，犹太人他在这一次被掳的情况之下，他没有像其他的国家一样失落，这个是一个奇迹。耶稣基督的血统，他不是继承母亲玛利亚，而是继承玛利亚的丈夫约瑟。因为犹太人他们总是以男性来计算他们的族谱，然而玛利亚跟约瑟他们其实都是同属一个部落和一个家族的，因此无论他是从母亲那里来，还是从所谓父亲那里来看，他都是属于大卫家的人。但是真正按照肉体上来讲，他跟约瑟是没有关系的，以此来表明说，弥赛亚的国度并不是建立在大卫他的自然生殖所生的后裔当中。所以我们从这一个家谱的整条线看下来，你会发现到一件事情，就是整个家谱它的中心其实就是称为基督的耶稣。这个是所有的人他们迫切盼望的，他们急切所期待的。在旧约历世历代的圣徒先知当中，他们都在等候的那一位。我们现在不像他们当时那样处于那一种期待的状态，但是我们可以清楚的看到这些先知和君王所看到所等候的那一个人，他被任命为基督，也就是像受膏者一样，用喜乐的油膏在他的同伴之上。从他的这个名字里面，就好像倒出来的油膏一样，把所有他的追随者都称之为是基督徒，因为每一个基督徒他们都受了恩膏。那在这第17节，这个是整个家族、整个家谱的一个总结。在这里呢，它被总结为3个14代，以显赫的时期作为一个信号。在第一个14代，我们有大卫的家族兴起，好像早晨一样的展望。在第二个14代呢，我们看到大卫的子孙渐渐的兴旺。但是在第3个14代，我们看到它渐渐的衰落下来，越来越少，然后就变成一个全木匠的家族。然后耶稣基督呢，他就从当中照耀出光来。接下来的这个18到25节是论到神的儿子他来到这个世界上降生的情况。在18节中，圣灵在被选中的处女身上创造了我们主的身体，它不是自然从男人和女人的结合之下生下来的，因为如果他的父亲是有罪的，那他怎么能够拥有无罪的身体呢？拥有无罪的本性呢？所以他是由女人所生的，使他成为完全的人，有完全的人性。但是他不是由男人所生的，使他不成为有罪的人。基督成为人子，这个是一个极大的奇迹，我们应该对此产生敬仰。基督道成肉身的奥秘，这个是配得我们敬爱的，而不是我们需要去窥探他到底是怎样道成肉身的，因为已经讲到他是奥秘嘛。那当玛利亚她把这件事情告诉约瑟的时候，玛利亚她一定非常的担心说，她这种天使探访的故事是否会被约瑟所相信？
因为这个看起来是很不可能的。而大卫呢，他听了之后，他本来可以按照律法明明去把它给休掉的，因为一个未婚妻的通奸，在当时是要用石头来打死的。但是圣灵他保守了整个过程，天使他向约瑟显现，向他证明说，这位婴孩是上帝的儿子，是上帝与人之间的中保，因为他们要称他的名字为以马内利。那以马内利表示就是神与我们同在，这个是一个很神秘的名字，但是却是非常宝贵的，就是上帝他道成肉身在我们中间，所以神可以跟我们和好，可以跟我们和平相处，我们可以跟他相交。那犹太人有上帝跟他们相交，有形有影，住在基路伯之间，但是从来犹太人没有像道成肉身的时候那样，在这里呢，向着神和人之间的和平还有对应关系迈出了非常令人高兴的一步。那这两种本性就在这位中保的身上结合在一起了。那在这一点上面，它包含了有史以来最深奥的奥秘，也包括了最丰富的怜悯。如果我们从本性来看，我们看到上帝是凌驾在我们之上的神，神是神，人是神，神不是人，人也不是神。那从律法的角度来看，我们看到神是审判我们的神。但是如果我们从福音来看，我们看到这位神，他是以马内利，是与我们同在的神。约瑟他在任何方面都没有违背天上的意象，他没有耽搁，而是一起来他就照着主的使者所吩咐的去做。他没有耽搁，没有犹豫，没有保留，他顺从。在第25节当中，耶稣这个词其实就是救主的意思。对那一些被基督所拯救的人来说，他是把他们从罪当中拯救出来。耶稣来拯救他的子民，他为他们买来的不是犯罪的自由，而是从罪中得到真正的自由。他把他们从一切的不义当中给拯救出来，他把他们从罪当中救出来，归向于他自己。今天马太福音第1章我们就讲到这里。如果你喜欢我们的频道，你可以点赞分享。如果你还没有订阅的话，欢迎你点击订阅，并且打开小铃铛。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